新北市政府重阳敬老礼金在12、13、14日一连三天分别在各里办公处或驻点发放。今天是瑞芳区、金九地区还有其他各里还没发完的发放日，一早就来了许多长辈领取，而截至目前为止发放率已达80%，但是过了今天就要请长辈们到公所跑一趟才能领取了。今天来到新丰里的敬老礼金发放地点是在中仁庙前，因为上星期六已经发放第一梯次，今日则是第二梯次，人潮明显减少，新丰里敬老礼金的发放率已经达90%。你啊老了，你啊这哦？对啊。啊，2000块啦。两滴几岁？85啦。85。嘿啦。我们的重阳敬老礼金呢，经过我们12号、13号两天。在各里办公处发放的结果呢，到目前为止，情况都非常的好，来领取的这些老人家呢，也大部分都有到场，最高的有达到94%，最低的是70%多，但是呢，还有几个里是今天才要发放的。瑞芳区长简华祥表示，今年瑞芳区共有6470位65岁以上的长者，占总人口数约16%，发放金额高达1100多万。因此，今年的敬老礼金同样由警分局安排互抄，并在12、13、14一连三天在各里办公处发放，发放情况大致良好。我们瑞芳区一共有6400多位的65岁以上的老人家，占的全区人口的比例大概16%多。我们这两天呢，如果说没有领到重阳礼金，还可以继续来我们公所这边领取。公所要提醒民众，年底前都可以到公所向里干事领取，不管是本人或是委托人领取，都必须出示身份证和印章，以便查核身份，请民众要特别注意。谢纯威瑞芳采访报道。